刚从安盛酒店回来，正好看到你，想着就来陪陪你了。这离安盛这么近，你就不怕同事们看到啊？那有什么办法呀？谁让我的女朋友是个大忙人，想要找机会陪陪你，就得求偶遇啊。哎，这什么时候开了一家婚纱店啊？这婚纱真的是太漂亮了，跟我梦想中的一样。哎，你知道吗？之前在招商部的时候啊，小磊就说他特别想结婚，一半是因为爱情，一半就是想穿上这绝美的婚纱。我当时还觉得人家荒唐呢，现在站在这个裙子旁边，觉得一点都不奇怪。对，我觉得你说的对，让安盛的员工看到我们在一起确实不太好。我打个电话，我先走了。宋小姐，尚总，好久不见。青青有没有跟你联系过？没有。我这个老同学呀，还是跟以前一样，一看见婚纱就想跑。读书的时候他就说过，他这辈子都不会结婚。不过你别在意，也许你是个特例。昨天我碰到尚纯了。哦，是吗？在哪儿？婚纱店。哼，他一个人逛婚纱店啊？都聊什么了？他说你上学的时候说过这辈子不会结婚的，不过那么小的时候说过的话应该也不作数吧。那作数？你什么意思？我不想也不会结婚，我只是没有信心去经营好一个家庭，我怕我担不起这个责任。我想确认一件事情，你是跟任何人都不会结婚吗？我们现在的状态挺好，有必要改变吗？如果我恋爱的目的是结婚，而你不是，那我们两个人怎么可能一条道走到黑呢？还是你觉得咱们根本就走不到那儿？他去法国，你为什么瞒着我？我不知道他要来，是到了机场我才发现他跟来的。下了飞机之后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我本来打算说的，但是我怕你胡思乱想嘛。我承认我不该对你有所隐瞒，我处理的欠妥当，以后有这种事情我一定第一时间告诉你。还有以后啊？我当然会尽量避免这种情况的发生，但是出去工作难免会有异性的朋友啊同事，不可能完全不接触吧。普通朋友没有关系，但是你跟那个陈依婷，你们两个就不能保持一点距离吗？她是张董的外甥女，我跟张董又是这样的关系，自然少不了来往啊。而且你吃她什么醋啊？她就是一个小妹妹。你把人家当妹妹，人家未必只把你当哥哥。你真的想多了。你早点回去休息吧，我也要早点回去休息了。只要你还生气，我就不走。赖皮是吧？啊，赖皮。哎呀，这生气会影响睡眠，睡不好会有黑眼圈，有黑眼圈了明天上班我看到了多心疼啊，对不对？嗯，就不生气了。这次是我处理的不周到啊，以后我绝对不会瞒你任何事情，相信我好不好？安哥哥。依婷，我毕业了。哎呀，我好想你啊，哥哥。好了，什么时候回来的呀？我回来三天了，本来我想突然出现在你面前给你一个惊喜，可是姨妈说你太忙了，所以今天只能专门约你出来了。哦，姨妈，一点没变啊，还是这么爱搞突然袭击。安哥哥，我还怕你会生气呢。我怎么会生气呢？我开心着呢。来，我看看。嗯，一年没见，这个头没什么变化啊，但是变漂亮。
你看，他还点了你最喜欢的熔岩巧克力。哦，他还记得你最喜欢吃什么，专门为你点的。哦，安哥哥，不好意思啊，这位是……他你得好好认识一下啊。这位是居安的助理苏墨，小苏，这是我外甥女儿陈怡婷，刚从德国留学回来。他跟居安从小一起长大的，以后常来往。你们两个人正好认识一下。陈小姐你好，苏姐姐好。安哥哥今天一定以为姨妈叫他过来是因为工作，所以才把你带来了。不好意思啊，让你跑了一趟。刚才没有介绍清楚，现在隆重介绍一下，苏墨，既是我的助理，又是我的女朋友。这位是依婷，张总的外甥女，我的一个小妹妹。我知道你有资源也有人脉，可是我的目标非常的明确。第一，我不想离开安盛；其次，所有的职位都是一个萝卜一个坑，目前空出来最合适我的就只有董柱。除了这个，还有别的原因吧？有。嗯。我不想让别人觉得我是靠男人。有男人依靠不好吗？为什么要那么在乎别人的想法呀？难道你不在乎别人的想法吗？那你为什么不公开我们俩的关系？我觉得你说的特别有道理。这件事情我来解决，但是你不能在张亚楠身边。为什么呀？因为这个人不简单啊！你们这么近距离的接触，万一受伤了怎么办啊？能坐上董事长位置的人肯定不会简单，所以他身上一定有我很多能够学习的东西。再说了，我就是个助理，干不好大不了就走人了。你的纠结和担心完全没有必要。我，是，没必要，但是这件事情必须要从长计议，好吧？我先给你热热饭，我给你做了排骨。啊，真的？嗯。哇，我最爱吃就是排骨了。你最爱吃的不是羊排吗？我都爱吃，都爱吃。当陈怡婷来向我挑衅，当所有人都认为我不会陪你走到最后，甚至连我的父母对我们的关系都忧虑重重，在那个时候我都没有动摇过，因为我认为只要你陪在我身边，任何的困难和问题我们都可以战胜。一开始我就和你说我们不合适，是你的热情感动了我，让我觉得外在的条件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两个人的心要在一起。可是我们在一起之后，我发现这一切慢慢的都开始变了。我以为我很了解你，可是我是从别人的嘴里才知道你根本就不想结婚。我以为你是一个诚实的人，可是你跟陈怡婷一起去法国的时候我却什么都不知道。我以为我才是你终生伴侣的唯一选择，可是当今天有人认为陈怡婷是你女朋友的时候，你却也无所谓。你说的这些我都已经解释过了，为什么要把他们放到一起来数落我？好像我在费尽心机的套路你，在骗你，难道我做的努力你都没有看到吗？我看到了，你在努力，我也在努力，所以你累，我也累。看来我一开始判断的没有错，我们之间差距太大了，不合适。分手吧，从今以后，我要的星辰大海，我自己负责。这王简现在周末都不回家吃饭了。谈恋爱的人啊，周末回来才不正常呢。怎么了，哥哥？我说的不对吗？晚饭后一起散个步。晚饭吃的不开心啊？没有，想到什么说什么。再说说呗。陈婷回来了，而且这次可能要待很久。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那你得直接告诉苏墨。说过一遍的事情，没必要反复强调。女人都是感情的动物，说多少遍都嫌不够。陈怡婷一直都没交男朋友，原因是什么？我心里面都是一笔账。你会不知道？那你怎么知道我没说过呢？我的态度很明确。既然如此，那为什么还要让苏墨去认识你那些狐朋狗友？为什么要逼他做他不喜欢做的事儿啊？
过了啊，田林。我知道，看来不是你这个男朋友没做到位。如果我爱的女人喜欢打乒乓，那不管骑马还是击剑，全都要给我靠后站。什么狗屁贵族运动，在我的眼里面，什么都不是。听说你升职了，现在是董事长助理。怎么，张亚楠还来打高尔夫吗？我是陪男朋友来的。男朋友？王俊安。哼，怪不得呢，你跟姓莫的是好朋友。你们还真挺像。确实很像。因为我们都是相信感情的人，不会选择一个根本不爱自己的男人。感情？你觉得王君安这种段位的男人会对你谈真感情吗？我劝你啊，趁着一劝在手，捞够就走吧。否则莫卫青就是你的前车之鉴。过去觉得你特别可恨，现在我觉得你很可怜。外人也许不知道，你心里比谁都清楚，你的世界只有冷漠和不堪。王君安是什么段位？至少他需要一份真的感情。可你呢？除了利益，你相信什么？告辞了。如果你希望我从你的世界离开，我也不会再出现。时间不早了，又下这么大的雨，你也回去吧。好，再见。希望我来，我想成为，要不要再淋雨了？问。当夜黑梦长，想起我时就不辉煌。我会永远为你撑伞，为你遮风挡雨。哎，钟生，你们这个专业的前几届，他们毕业之后都在从事什么样的工作？咨询啊，风投。那年薪呢？这个说不准。我最近在想一件事情，即使是名校加持、精英光环，可在有些人眼里，这些都拼不过先天条件。这些话都是谁跟你说的？就是有这么个人，你不用理会这些负能量的东西，你只要记住一句话，就是不论别人说什么做什么，你自岿然不动，你就是拥有情绪自由的人生赢家。你这脑袋瓜子里面在想什么呀？哎，没办法嘛，王姐说过她会陪我去往我心中的罗马，可是只有我自己知道去不去和怎么去，只有当我自己说了算，才算真正抵达了罗马。别人绑手绑脚捆着我去，也不是我想要的。为情绪自由，为尽情悦己。感觉怎么样？陈万的工作看上去表面风光，没想到强度这么大。一般人应付不下来，没想到今天你一上手就干得不错。谢谢董事长夸奖。
既然能干，就别埋没了。到我这儿来吧。陈曼要在医院休养一段时间，不可能马上回公司。我现在需要有人马上能顶得上。您是说让我做董助？以你现在的资历，的确是升得有点快。但是我这个人一向看人很准，我觉得你可以。怎么，对自己没有信心？当然不是，我现在是王总的助理。去跟王总商量一下，为了你的前途着想，我想他会鼎力支持的。怎么了？这个螺丝拧不紧，好像坏掉了，怎么办？还有别的吗？没有了，就这一个。好了吗？不好意思，您稍等。我来吧，把拿下去。好了。出贸区，你去处理一下。好，我现在就过去。一个话筒架都处理不了。哎，王总，还有一个事情我要跟你汇报一下。哦，在安顺员工的履历表上，我的情况一直没有更新过。刚入职的时候提交的也是旧的户口本，上面的婚姻状况我写的是未婚。其实你结过婚，而且还离婚带娃。王总，对不起，是我没有如实的填报，没有主动的更新过这一些。因为我不想被宝妈、中年少女这些所谓的标签死死地贴上，失去工作上的一些机会。当然了，这些都不足以成为借口。王总能……这个跟我有关吗？啊？你没有影响工作，所以你结婚还是离婚跟我有什么关系吗？哎呀，老王你太帅了，你真是我偶像，我吓死了，我怕你因为这个原因把从容给辞退了。你的能力超出了我对你隐瞒个人情况的介意，但是这么做也不是完全没有问题。为了小惩大戒，我决定降职是完全可以接受的。从头再来吗？帮我买一个月午饭好吗？哎呦，这个就更加没有问题了。聪聪，你赶紧问问他有什么要求吧。啊，好的好的，王总，我每天会换着花样的给你准备午餐。你喜欢吃什么？我对鸡肉过敏。对鸡肉过敏还有什么过敏的吗？王总，那我现在去给你准备好了。谢谢王总。